我最近装了一个这个很像 Uber 司机的那种手机支架。好，那我要出发喽。你这好像是温的而已。大力还在讲，要进步，是这阵时刻，疫情这这起。我知啦，我来进行。你们看，我在阳台装了一个那个很方便的东西。你过来，你 come here。哦、，good girl。早安，午安，现在是差不多下午的1:30左右。这个周末就想要来好好的打扫一下家里。我家现在非常世界无敌乱，就是我之前有跟大家说过，我就是那种你看我家里的环境就可以知道我现在最近心情好不好。最近真的心情不好，给你们看，超多包裹我都拆了，然后箱子都还没丢。哦，你看我的灰尘。我家就是因为那边是阳台是开门的，所以就是如果没有吸地板的话，每一个礼拜都会有大概这么多灰尘，所以我今天就要来好好的打扫一下。哇，我们的桌子好乱哦。昨天去买奶茶，剩下一点点。
这些毛全部是 A 撸掉的，就是超级可怕。然后用 Dyson 可以算是还 OK， 可以吸掉蛮多那个狗毛。将，你看毛几乎都不见了，都到这里了，晶晶。我刚刚吸完客厅加厨房那边地板，我已经直接大爆满了。我现在要来把它清一下，因为我走廊那边都还没吸，现在就已经这么多。吸完地之后要擦地板，然后。我一直都很喜欢用 Swiffer 的那个拖地的，对，超强组合。当，来切水果，好美观。扫完了，然后我要来装这个，就是我们在 Prime Day 买的那种，可以当做狗狗监视器的那一种。看一下哦，哦，还是这个是夜视效果。我看有没有其他设定。嗯，我看到这样可以看到，可以看到你。我说这个，来洗完澡了，刚去那个 jacuzzi， 然后现在来上保养品。今天早上天气好好，整个光线超级亮。大家早安，欢迎大家早安。我们咖啡，这个周末刚好是长周末，所以就比较多一天可以来拍拍影片，然后稍微休息放松一下。最近比较喜欢在纸本上写下来。今天是今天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行程，今天好像因为就是放假，所以打算都在家里附近，都在家可能晃晃，然后看看电视，玩玩游戏，这样就是不打算跑很远的地方。娜娜的眼神，哦哟 ，Hello， 你们在晒太阳吗？我现在要来弄我的快速午餐。我最近超级爱吃，就是超快速的那种海苔包饭。我很喜欢 H Mart 买的这种炒的花生，就是甜甜的花生，还有小鱼干，然后还有这个是那种 seasoned 的 squid， 像鱿鱼丝，有点辣辣的鱿鱼丝这样。我这边煮了一点那种糙米饭，海苔。
就这样子，然后超级快速。然后我最近喜欢把它们先做好，然后一次吃。这个真的超级好吃，就是超快速捏几个，然后你就可以很安稳的坐在电视前面那样子。我的快速午餐，我之前都是边包边吃，可后来我发现先包好，就是你就可以这样慢慢吃，然后不用觉得手一直很脏，可以慢慢吃，然后看电视。所以我最近都喜欢先包好，然后一次吃。这个组合很好吃。煎薯条好吃。我们现在要去 Paris Baguette 买蛋糕，就是我们很喜欢它的一个草莓，到底是草莓一个草莓什么蛋糕，还有一个名字。然后它的 New York Cheesecake 也很好吃。然后今天我想去买那个草莓蛋糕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开车前往中。今天超级热，今天几度？
我现在来准备我的午餐，然后我今天午餐想要吃泡菜炒饭。然后那天我在韩国超市发现这个，就是因为我每次都觉得一罐一整罐午餐肉就是每次都吃不完，然后吃很久，所以我那天看到这个，它是一次是一片一个 slice 的，我觉得刚刚好，就是做一次炒饭。So without retesting the results of the laboratory, the team would never have. You've really done this before? Yeah. You just take a big, big swing, okay? Now don't hold back.你不要偷闻，这是拿铁，你懂不懂？哎，这是什么？你看这里，看这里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我在那边手这样，他就会看这里。这是什么？现在要到了他们最讨厌的剪指甲时间，你看到那边？谁？甘露丁丁，现在来做这个甜点，然后就是我刚好家里有葡萄柚，那种红肉的葡萄柚，然后跟一些芒果，最近这个香槟芒果超级好吃，就是很多地方都有卖，Whole Foods 应该 Trader Joe's 也有，然后一些亚洲超市都有卖，最近这个好好吃。然后还有这个西米露的西米，之前做那个芋头的甜点的时候会买一些放在家里。然后哦，刚还要我去拿的那个
我去拿包裹，拿了这个椰子的椰浆，椰浆，看一下食谱还有什么，还有牛奶我有，然后糖跟一点盐吧。OK， 那我就开始做。哦，好多。好香啊！录影了，这个是刚刚做的那个芒果奶昔加那个椰奶的部分。我现在先来加芒果，葡萄柚，然后来加西米露。我好像做太稀了，哇，好漂亮！讲，我好像芒果的地方做的比较稀耶。冰，这我想要先把它冰起来，晚上再吃。很大杯的真奶，你根本就没有很喜欢喝。我今天要做的晚餐是韭菜煎饼。我想要加一点虾米。
超级漂亮。